房间，我哋拍拖3年5个月零2日，好多谢你过去都一路咁锡我，咁就我。喺嚟紧日子，我希望同你可以继续渡过所有嘅难关。我请在场各人见证，我麦启康愿以你王嘉欣为我合法妻子。在场个人见证，我王嘉欣愿以你麦启康为我合法丈夫，并许诺从今以后，无论环境逆顺、疾病健康，我将永远爱慕、尊重你，终身不渝。